听，爱哭的声音。卡，你不会是这句吧？看起就像有人伤了心，却还不清醒。因为是我，明明不是我，至少我很冷静。可是泪水，就算泪水，你都不相信。还没听。请子琪姐回答。听海哭的声音。好听。哇哇哦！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是的。对呀、啊。耶、yeah ！回答正确。耶！结束。哎，你们这个题，哎，这发。还以为找特难一句，真的一直在等待。我还说肯定不是这一句，结果就是这一句。听，海哭的声音。哪怕让他唱第二句呢？如果让你多唱一句，你肯定不知道。我知道，就必须要打住。就当最后约定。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，知道个头和尾有什么用啊？要知道中间。我会的，这首歌我会。啊，离开我的时候怎样的心情？一千年以后。因为在一千年以后，可能就是一千年以后。早已没有我。深情望着你的手，亲吻着你额头。因为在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然后苏回答，因为在一千年以后。慢点唱。因为在一千年以后，这世界早已没了我，对吧？对了。回答错误。啊不不不啊啊！你喂，等一下。啊。哎，喂，他后边第二句的不算的。啊，对啊，他嘴巴痒。因为在一千年以后。他是快嘴。请孟辰姐回答。把“姐”字去掉，把“姐”。依偎在一千年。以为。依偎，依偎在一千年以后啊。依偎，以为，依偎，地位，趣味。偏偏越的。预备备。依偎在，依偎在，以为。以为在，以为在一千年以后，以为哦，请坐下。回答错误。来来来，快点快点，再一次。来来，我知道。杰哥来，杰哥来，杰哥来。好，我来。因为在一千年以后，世界早已没有我。因为，因为，因为。他唱是因为啊。我唱的是因为、啊。他后面唱错了，对吧？回答错误。哦，我唱的这么好都不加点分吗？哎，我觉得有道理。这边有人知道？我知道，那不是以为，不是因为，是是，别等到一千年以后。哦，回答正确。哦，要等到啊、哦，等到。别等到，我被你带偏了，是不是？我的锅，我的锅，自罚一个，自罚一个，自罚一个。哦，别等到，哎呦，耶、yeah. ，OK， 嗯，我们赢了，赢了，恭喜你们，恭喜时光乐人完成了林秋玲和熊美玲的金曲大赏， yeah. 请张灯结彩队制定你们的歌曲。好，你去操作吧，来吧来吧，我来看看这个 KTV。四点 ，OK，OK。Okay. Okay, 接下来是我的好友杨和苏啊，苏苏，我们歌手的时候认识的，然后后来认识之后，他有一天你在咖啡厅是吧？咖啡厅的时候，我是2018年第一次参加就是新说唱那个节目嘛，嗯，然后名次不是特别好，然后呢我就反思了一下原因，然后为什么会这个样子。然后从大概半年以后，我就开始给所有人说，我说我是明年的冠军，我至少找了可能有5家公司吧，我说我是明年的冠军，你们要不要考虑赶紧把我签了？我说我是冠军啊。
然后我自己是很有信心的，但是反正前四家都没有人理我，然后杰哥是第五家公司，对，反正杰哥是第一个被我说服的人啊，我就是说成功的营销了自己，对，然后从此就到了星星。哎，那杰哥你当时是怎么就被他说服了？因为苏苏他的眼睛特别的真挚，虽然不大但是很真挚，清澈但愚蠢啊，所以当时我说苏苏啊，你现在什么都不要想，你可能不是冠军，但是你只要战胜了之前的自己，你肯定就是你自己的冠军了。嗯，你说这个话的时候，你是想要保护他，让他如果不是冠军他不会太受伤，还是怎么样的一个心情？我觉得当时那一瞬间的心情就是我在跟以前的自己对话。哦，你有这个经历。嗯，对，因为苏苏让我看到了以前的自己，以前那个满怀斗志天不怕地不怕的自己。嗯，所以我就用我那个时候仅有的一些能力和方式去，苏苏想要什么我就去帮助他，他要跟谁合作，他要怎么做，我都是让他自由发挥，我就是我们在一起打拼的两个音乐人。但是我真没想到你会拿三个冠军。三连冠。后面，对，后面我也没想到其实。但是我有的时候我就是觉得这个二和第200没有区别。啊，你说我没有区别，我是歌手的亚军呢。亚军。不是sorry， 不，扎心了，哎呀，扎心了，哎呀，我是200啊，我可开心了，因为刚刚听到你们的分享了，我相信每一个人找你的都会说，我是明年的冠军，对。之后你可能会听到很多，我未来可能华语乐坛有一个巨星就是我，我有一席之地。对。那接下来我们要一起唱的这首歌呢，就是苏苏自己词曲的歌。对。这首歌的名字叫做《下一段旅程》。其实这首歌，我是把它比作成是人生是一个列车嘛，在有些时候是被动的被拖着走的。嗯，所以我就想表达这个。走啊。我们上去上车了，上车了，启动，启动了，开车了，司机。让我站在有一万双眼睛，浩浩荡荡。开车了，呜呜。彩虹。哎，到我们要敬他们啦。身边还是你，彩虹。Yes. 好听，互相扶持的两兄弟，对，励志，火车继续往前开。对，你们应该也很少听杰哥就是这么长段的唱说唱。嗯，对。没有，其实说唱我很早就很喜欢唱说唱了。但是我不是听 rapper 啊，我是听一些 boy band 的，里面有一些说唱，我说哇，好好听，好帅，那个 flow， 那个节奏，那个嘴的感觉很舒服。那个 flow， 那个节奏，你现在已经开始 freestyle 了。对，很舒服，所以说其实我就喜欢说唱，对。但是后来当然说唱不是我的主业了，就会在歌里面。不是，重点是你有什么不会的？他已经智慧了是吧？他什么都是会的，你就什么不会？他连 Just Dance、Rihanna 什么我就想不出来，到底什么是张杰不会的？没有。张杰不会保持低调。那我们还是组一个新组合，叫低调新组合。低调新组合，新低调组合。新低调组合。